紅棗補血氣，太子參性質溫和，補氣；南瓜潤燥健脾胃，栗子補腎強身，豬骨補氣強骨。呢幾種材料加埋就係一個好好嘅冬天進補湯水啦。200g 栗子仁浸水2小時備用。一煲滾水裏邊加入60ml米酒，1.2 G 嘅豬骨，沸水5分鐘，沖洗乾淨備用。一個橡子南瓜去蒂去籽切塊，大火熱鍋以下2湯匙油，油熱15g 薑片，煎香20秒，加入已飛水嘅豬骨，面煎香2分鐘。2000cc 滾水，20g 太子參，150g 一個洋蔥，100g 栗子仁，550g 南瓜塊，大火煮3分鐘，攪動一下食材。12粒無核小紅棗，蓋好轉細火煮1個鐘頭。夾走洋蔥，加入2茶匙鹽，攪勻就做好啦。